辅作为第二个支援干员，在内测时就展现出了强势的辅助能力。他的大招不仅范围广，自动锁敌，还能同时作用多个目标，敌人会失去一秒左右的视野，同时开始扣除血量上限，如不及时处理，最高会被扣掉一半的血量。同时还能优化队友的控枪手感，非常适合用来进攻，特别对于烽火地带一秒左右的先手优势加扣血，如果再搭配上威龙同志的动力推进，直接拿捏负隅顽抗的敌人。而他的技能可以帮队友变强，使其枪械更稳定，助其击杀敌人后，下一次技能效果还会更明显。就连烟雾弹也是单向烟，敌人在烟内的视野会被限制在近距离，在烽火地带的激烈对局中，打药修甲的速度直接关乎成败。而古自带的被动技能就能帮队友更快打药，可以说是非常实用了。相信有了新同志的加入，我军定能在即将到来的新战役中再创佳绩。